对方的磁场去看，你是跳出来，有两个人在对峙，你是跳出来看，哎，这两个人是什么事情？而这两个人其中有一个是我自己，而不在每次都是用我来看你，你应该用对方来看我自己。所以在反思的一个过程，我们就常常去想说，哎，我现在对方假设他是我，我是这样的，把立场换过来，这个其实也是我们双向逆转的另外一种角度，它是一种平衡的状态。所以我们在练双向逆转，其实也是会让你把那个原来过度的那个再回到原点，过渡过去的再回到原点，就这样子。那至于说我们在练气是有先后，那个都是一种过程。比如说我们在绕圈子，一直惯性嘛，这惯性就这样子，然后你就慢慢就变成在里面了。好，现在就有一个新的，慢慢也慢慢都到里面，所以你同时就有两股气在绕。那进阶版的双向逆转还有这个是第一阻力圈的双向逆转，对不对？所以回去先练这个，以后有一天你想到说，哎，我现在有想到双向逆转这件事情，那我的第二阻力圈也可以绕双向逆转，知道吗？回去这以后的事情再绕，你不要一次我这个要练，我那个要练，不用这样子。但是有人提过这件事情，他说，我发现第二阻力圈的双向逆转比较好转，因为他看得到啊，对不对？他觉得就这样子而已啊，其实他也是从上面到下面也是这样子，整个包起来。那你看这个手会比这样子的时候，那这样子也可以这样子比啊。就是每个人不一样，个人的感觉。你比这样子是一样的吧？没有，相反的，它双向逆转，它第二阻力圈对了。刚永远弄不起来，这个方向。这第二阻力圈的它可以啊。这我觉得是有点自己可能身体的内脏的一个组织会有影响。越来越严重。对啊，怎么弄都弄不起来啊。惯性。这个也是一样啊，同样一个圆圈这样绕。刚刚怎么弄？每个人头脑状况都不一样。或者是这样子。这样我没错啊，是刚怎么弄？每个人专长不一样，真的陌生的。对。台风在北半球，不会啊，不要想，在南半球。那目前今年算比较多的，台湾一年的台湾大概都30几个，整个太平洋地区。学不来就先学这个。今年也算还蛮多的，应该是说来我们接近我们台湾的比较多这样。这边就是比如说台风啊、寒流啊，老师说他们也是能量嘛。对。那跟我怎么互动？就是我还是你想想看假设地球是一个人，我们讲是地球是一个人，一个主体。我们人就像一个地球好了，我们假设我们人像一个地球，那忽然间有一个地方压力比较大，或者其实台风就是热气流，那个地方忽然间有那边就形成一个台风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我懂了。它就会一个不平衡，就会那你如何让那个能量太过？对，就会形成。你如何让把那个能量疏解掉？同样的道理。让它平衡就没事。那我们的癌细胞也是我们的癌细胞以前我们讲说，在古代中医，它用肿瘤的那个肿起来的那个地方。它是一个空心的一个东西，它是一个热气的能量，高能量居在那边，所以高能量居在那边，结果是怎样？它很容易吸收。假设我们现在讲，它比我们更正常的细胞更容易去吸收那个养分，对不对？那假设我们不去管它，就是你不要让它一直在给它能量，你要把它回归到自然，把它一视同仁化，这样子的，而且把它用疏导的方式，你让它。不要那个一直好像一直关注到它，而且我们要提供够的氧气，因为含氧量够的话，它那个热能就不会继续生，就像我们心脏不会有癌症一样。所以你要记得，让它回到正常的原点，那带的电是跟我们正常的是一样，代谢的能量也是一样，这样就比较不容易有产生癌症，而且。负面的情绪不要太多，它就不会异常的新陈代谢。其实很多都是压力来的，所以
像刚刚那个对，其实你会发现，你能活过90岁以上的人，他不会给自己很多的压力。有的人他脾气不好，但是脾气不好是对别人，他根本对自己就不管。对。他也不在乎别人对他怎么样，他如果在乎的话就惨了，在乎的话就有压力了。他不在乎，很多人他说啊，这人他自己脾气也不好，问题脾气不好他是对外的，他从来没有留在自己身上。对。所以你都对别人也97会回来吗？对，这个是讲到这个是，这个是讲到说这个负面的能量是比较深的，这以后的事情，他没有在这一次上，但是至少他自己让他自己的保护自己的身体的那种情绪，至少这个情绪是在当下是平衡的，在当下是平衡的。那我们现在来这个第二主力圈在有没有问题？不是，对不起，双向逆转。绕不起来，回去慢慢绕。你可以，我建议是这样子，有很多人的方式是这样，躺着先绕第一主力圈，绕一阵子，好，开始绕。没有，绕这个逆转圈，绕逆转圈，就是说把第一主力圈隐藏起来，之后呢，绕一阵子以后再试试看2个同时绕。那2个同时绕也有这样子，有人是他说我第一圈绕5圈。然后那个反圈又绕5圈，比如说绕5圈，这样绕5圈，慢慢再试试看绕1圈，然后试试看，2个同时绕看。那我们以前假设说用空心的这种实心的这个理论，我从最里面的1圈到里面，我曾经4个圈子同时绕，其实它还是一个同一个圈，只是说我们是把它做标记，从里到外把它4个正圈。按4个反圈同时绕，它其实是一样。这个很简单，其实它这样子还是同样是一个圈而已，因为你是同样的频率。我现在讲的，如果说真正的天体是不同频率的，你现在看我们的地球绕太阳1圈跟金星跟水星绕的时间一样吗？没有所以外圈的时候它可能绕比较久所以它可能是这样子这边很快，这边比较慢。可是以那个行动的速度它可能比较快，就是说它是不等速不等频在绕，只是我们为了练气，对不对？我们把它等频率在绕，就是说同样1圈，比如说我们假设2秒或者1秒就1圈或者是5秒。现在不要管它。可以不管。你也可以让它自己，你有办法有一天你照到说怎么样，身体就是圈子一直在转，但是你都不同的频率。如果这样子，而且它都很顺，这样就是另外一种境界，你就真的是身体就变成一个天体，就回到原点。对。那就可以浮起来了。浮起来这件事情不是不可能。天体是你比较是可以浮起来。这个有时候如果真的这样会吓到的。对，我讲，如果我是有一个以前一个叫王信的一个师姐，他在20几年前在那边打坐在练习，忽然间整个身体啪跳起来，就打坐这样盘腿双盘，忽然间离床这样跳起来，然后再跌下来。那你会说他没有刻意去用力忽然间就弹起来，那他自己吓一跳，我们都吓一跳。到一个境界。我看过我同学，对，就起来对啊，然后就开始。开始怎样？开始吗？开始吗？对，所以它就是不同的能量场。开始啊，所以这样。我们接触气功对能量会越来越认识，然后会以前认为不可能的，你会去正视它，你不要去否定人家。或否定说它就一定是邪的，或者是这样，因为能量就是存在的，懂吗？这才是包容的一种，而不是我的最殊胜，你们只要不合我的，你们都是邪魔歪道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接下来这个没有问题的哈。如果我们本来是这样，对不对？对。可以换方向吗？可以啊。你双手可以放啊。也可以把它到这个
边往前，调会哪样？我可以这样子吗？我可以这样子啊。都可以。没有啊，这只是比而已，但是在身体里面就是。完全一样的那个。对。星座这个没有前后啊，对吧？你就把人走进去圈子里面。好，把这里放这里。对。这样没有问题啦。可是会到时候练有点错乱。会啊，会乱。如果有错乱，你会再回来。错乱也是一种过程。错乱也是一种过程。如果说另外一种方式就是说，好，这样我们这边不是有一个方向性吗？我们第一阻力圈是不是这样子过去？对不对？这样过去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样子就有一个圈子这样过去的，对不对？那你如果双手这样子呢？往前。一个往前，一个往后。一个往前往后呢？那是不是一个能量这样子，一前一后的？对。对不对？不是这样，如果是这样子也变成横的，但是我们不是，我们是前后。有没有问题？这都是一种辅助的方式，但是让你有一个你能想，所谓的想跟事跟念，其实都是一样的，就是你的意念，对不对？就是手虽然看起来可以到，可是你真的闭起眼睛，你要想是这样，还是一圈这样，好像很难。2圈同时好像。那个不一定哦，有的人他手比不出来，但是有的人手比不出来，但是他念头会想得出来。他说，有的人他说，我觉得要照那个用意念去照比较简单呢，忽然间要把意念变成行动，用行来表现比较困难。有的人他比不出来，但是他可以照双向力。这样，所以我就觉得想好像比较难。就是每一个人不一样。对，所以我就说每个人就是那个里面。你要记得，你不管你上多久，以后你在练气的过程，低阻力圈为主，对不对？但是你回到这个，你就很多招式都可以用。哪里不舒服，肝你就把双向逆转绕一绕，发现就解掉了。就像胃痛也是一样。对。可是怎么知道肝不舒服的？肝不舒服其实是会胀，肝它本身不大会痛，但是话说回来，那种不舒服是。我们练气以后的那种不舒服感觉跟以前的疼痛不见得是一样。就像你如果去打一个比如说化疗很多次，然后他都自己又没有办法，然后身体又很弱的去打他，然后他负面情绪又很多的，你不但情绪跟生理状态什么这些药物的负担一起过来，哇，你要难过好久。你要讲说那个是怎样？你的难过是痛吗？那个不是，那是哪里酸吗？反正那种难过有时候不是，我讲光一个坐立难安。什么叫坐立难安？很多人他真的坐立难安，他躺着一下就要翻，那这样也不对，又起来坐，他坐着又不舒服，你就知道那种难过是怎样。光用一个坐立难安，就是他没有一个形状或一个空间或一个时间，让他可以安稳的摆在一个同一个位置。所以时间对他来讲，我们的1分钟对他来讲，我们1分钟如果很快的话就过了，对不对？对他来讲，每1分钟都过得那么辛苦。可是刚刚讲坐立难安是肝的问题。不是，不是另外一个，是心理上的问题。心理就是都有在哪里？都有，不是只有心理上，不只是心理上，各方面生理、心理，所以。痛苦的苦有时候，比如说有人他心里在苦的时候，他觉得他最苦的，对不对？我说苦本来就没有办法比较，这种苦你再换另外一种苦，你会说那我宁愿回来，就像说，对，你要哑巴还是要那个，或者是要瞎子，我都不要，没办法选择啊。可是度有你得要面对啊。好，那我们来介绍一个肺部。肺部我先讲各位，全身最大的面积的器官，各位一定认为是皮肤，对不对？对。皮肤合起来大概没有1平吧，差不多将近1平，然后还摊开不到1平，可是我们的肺部它是由很多的肺泡组成的。我们从支气管，我们肺部我们在打气的过程有一个叫3心2意各位如果老的班的曾经用过，下次我们等一下会顺便教一个胸腔，因为我们介绍过心脏我们就在肺部。那我们上次介绍肝脏是体积最大、体
体积最大。那我们在讲面积最大，它是由很多肺泡组成。那每一个肺泡大概0.2公分，那大概有5亿个。这个不用记那么多没关系。那我要讲的是说，我们的那个器官是这样，譬如说我们的一个叫气管，气管分两边叫支气管，支气管去又变成支气管，就微气管，这样子总共几层？23层。23层。例如说，我们这样子气管这样子下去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它又分，然后接下来又分，这个又分，这样总共1层、2层、3层。那你如果说从用2的2乘2 4嘛，因为它1层至少分2支嘛，分到第23层，就是总共23层。23层有多少？如果只有分2个，就有800多万。800多万，那更何况所以你到最后的那个管线微气管，那就有上千万以上，更何况不止。所以它是有很多的那个肺泡，那每一个肺泡都是有0.2公分的那个肺泡组成的，就它的面积总共可以70平方公尺。70平方公尺，应该是说7公尺乘以10公尺。就像一个摊开就好几平，好几平，70平方公尺大概20平左右，差不多20平左右，20平的面积那么大，所以它是你想想看，一根烟吸进去它含有焦油，就附着在你的那里，而且它都是水，它就是都带水的黏膜，它有一些液体在里面。所以它那个太干燥的时候，会造成摩擦，会造成那种刺激，就会有咳嗽，是这样。所以当我们吸一口气的时候，我们的那个空气，所有的就跑到很平均的跑到我们的肺泡里面，然后就交换气体再出来。那吸一口气多少？你那个几 cc 的水？200，大概250吧，300。300，你那个是将近600，好，大概到500到600是正常大口吸一口的那种进气的量。对，进气的量。那你如果更吸更多，或者是呼更多的出来，就可以更多。那一般大概如果说大概在500 cc， 也就是说500 cc 的空气进到里面交换，然后再出来。那你每一次，我们1分钟大概14次左右。14次再乘以500，那你就可以说我们交换气体有多少？那我们觉得说你要吸比较多比较重要，还是吐比较多比较重要？吐比较多。对，吐比较多，因为你吐出来的时候，你会把2氧化碳吐得比较干净，进去的比例，干净的空气的比例，含氧的空气比例就会比较多。所以我们早上可以一种训练，就是说深呼吸，但是要呼到。吸到几乎没有，然后再去吸，吸到嘛就会不止500，不止600这样，然后就会训练我们的肺泡的那种活动力。所以有时候早上起来，有时候早上对不对？早上起来其实可以做一种深呼吸，比如其实甚至闭气。闭气在哪时候闭呢？呼完气以后闭气，不是吸完气哦。呼完气以后闭气。然后再深呼吸，然后再吐气，吐气以后闭气，闭气以后你完全都没有空气的时候，你的那个肺泡它会完全醒过来，因为它都没有东西，连它自己都快活不下去了嘛。所以等到它吸的时候，它会自己会很努力的把它完全的交换。这样，那很多吸烟的或者有焦油的那个有时候根本粘在上面就被堵塞住。以前有一个人体展，各位不晓得吗？以前我们去韩国，在那个科学馆，他把那个吸过烟的或者是煤炭的，那个吸过烟的就像灰色一样，有点灰灰的，可能像这种肺部的颜色就像这个，可是去矿坑工人，他的肺部就像这样子，黑色，整个黑色，很可怕。正常的应该是。那混就是像血液这样子的这种颜色，是这样。好，有关
肺部是这样。那肺部我们左肺跟右肺因为我今天我那个人体那边带过，我们的左肺跟右肺是这样子左肺比较小，因为它还有一个心脏，它肺部是这样凹着，它是一个凹着包起来，它不是实心的，不像应该说它也是实心，只是说它的形状是这样子，那形状是这样子。那肺部因为中间有那个心脏，所以这边比较小，右边比较大，而且右边分上中下3叶，左边2叶，跟心脏一样心脏是2间半，对不对？然后这边是3间，也是右边是3半，左边是2半，是这样子，这样清楚那肺部肺部它很容易去，因为它是第一个接触我们的空气的一个东西，所以它的那种很容易，你看我们最严重的都是感冒，也就是说滤过性病毒最容易产生在气管，所以有时候我们常常不自觉的就没有去保护它。其实你看火灾第一个常火灾真的除了说像那种大的火场，其实真正死于火灾的场不是烧死的，都是因为吸那个毒气。因为你看70平方公尺的面积去接触那一些热的或者含毒的或者一氧化碳的，就直接把它害死，它根本就已经呛伤了。它比这个很快。你要吸进去，这个温度要比较接近以后才到，可是它空气是直接就吸进去，是这样。那肺部在我们那个里面就属金，是白色的，属金。它在以那个季节来讲就是秋天，这样子，这样一个问题有关肺部的问题。那肺部我们除了上次我们讲拨云见日这间可以排那个以外，我们在打胸腔以上，我们这边有3根指头，就是这样子。这3根指头，我们这边有一个锁骨。我们在打胸腔以上，包括感冒或者是整个胸闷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这3根指头这样子对着这边锁骨，对不对？假设这边是我的乳头，这样子锁骨这样子正对着乳头这样下来这样子打。就这样直接贯穿，垂直的贯穿进去，这边的气脉这样子打。第一个是这样子，第二个换2根指头，剑指，也是同样的，左3右2，跟我们的里面是相反的里面是3叶，这边是2叶，也是这样子2根指头。一般来讲自己比较不好打，那帮别人打的时候躺着这样子就可以打，或者是坐着面对他打。这样子，然后之后2个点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这边有一个叫偏土，对不对？这样，也就是说我们凹下去的地方，中指面对着它，中指直接按压着它，然后2根指头在旁边，下来一点，然后最后面这边有一个叫膻中穴，对不对？那在打到这边之前，还有玄机、华盖、子宫这边，你可以顺着这样子各打3分钟这样子下来，打到最后就是打到膻中穴。这整个就是胸腔的打法，而这个3心2意，我称为3心2意的打法。这个打法对感冒或者胸闷或者心律不整，或者是我们的气管有问题，甚至我们的那个心肺功能有问题，都可以这样子打。所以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打气的一个方式。在前面是这样子打，那如果是这个相对于后面的话，是劳宫穴对准领海。我们双乳之间这边是膻中，那转过来它的正后面这边就是领海，所以我们的劳宫穴就对准领海这样子打。像有时候我们不方便，或者他不相信我们的时候，对不对？我们就可以这样子先这样子打，
就是小姨感冒而已。对，这样，然后这样子打你的气，还有痰都打不出去，大家好紧张。对，其实这样子打是让它气动起来，让我们这整个胸腔它活起来，是这样。那这边意念就是气就往这边散开，就是这样子打。那这个都是指单量。如果说他是躺着的话，如果是他躺着，对不对？你可以躺着或坐着，你都可以打3心2意。那如果说还有一种就是他坐着，你要加强法的话，你可以坐着，左手贴他命门这，不是贴他连凯，右手就打，就变成侧着这样，懂我意思吗？对他平行坐在旁边。对，譬如说就是这样子，譬如说这样子，这样子打，后面压这样子打，对，而且这样是一个反射，这样反射。这样子有没有问题？那整个肺的那个保养，我们肺的保养，也就是说，你其实肺是很敏感的，打喷嚏啦或者过敏，其实都跟这个有关系。过敏也可以这种方式吗？对，过敏的很多。没有，过敏的话常常是比较，过敏如果是肺部这边的是咳嗽，是干咳，很多咳嗽。其实很多人他是因为你看喝水塞惊了啦，为什么？因为原因太多种了。好，那咳嗽呢的原因也太多种，因为只要你刺激到肺泡或者肺泡的水分不足，它就咳嗽，因为它必须要咳嗽来排除异物，或者是来清理那个通道，是用这样子的方式。那咳嗽本身会震动。有时候你看那个尿，对，尿有时候是就像我讲的，它液体不足嘛，体液不足嘛，或者是说你有碰到了，它本来有每一个中间它有一些液体体液，就是我们的润滑的，或者过多或者过少，过少太干了就会咳，或者太多痰太多，它你刺激到压迫就会咳，那这个咳是在这底下的哦。好，那如果说如果是鼻涕这边呢，就不是咳，就变成打喷嚏了。所以如果说以呼吸道来讲，打喷嚏就会变成整个鼻腔都会有。那像我们在绕圈子的话，打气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那怎么把它绕？你除了一个大圈子以外，你就从这边或者从鼻梁到这里，变成一个小圈子，懂吗？小圈子你可以单向绕，也可以双向跟它绕，是这样子。对自己你就可以也是可以变成单独一个圈子这样子绕，这是指肺的一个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有关肺的这个。如果比较会喘，就是气喘，就是很容易咳气啊，很容易是肺的问题还是？不一定，心脏，或者是那个一般来讲气喘或者心肺。只要心脏不足，甚至你营养分供应不足，营养分供应不足，比如血糖高，也会造成喘。但是大部分都是以肺部跟心脏为主，心脏跟肺部为主，所以他走路走一下子就会喘。第一个，他可能交换不足，他的那个空气交换不足；另外一个就是他的心脏功能不足，他送到他全身的地方不足。它就会喘，所以不一定只有气喘，心脏也有可能，心脏也有可能。那这样怎么去改善？改善，所以都要全方位的改善啊！你要改善它的心血管，跟改善它那个交换，氧气的交换。因为其实我们现代人就是说他的呼吸都是比较浅嘛。对。那就是说，比如说我们绕圈子，其实就好像可以多少会增加那个呼吸的那个比较深一点这样。对。那我们就从或者比较平均。比较平均。对。没有问题。好，我们来，接下来我们先休息一下，我们等一下马上来。是到最后这个会又回到一个共同的点，又是。
一个见三是三，见水是水，也就是说，它又回到另外一个平衡点。这个平衡点，你的生理跟心理又跳脱到了。可是这个不一样的空间呢，有的是心理上，有的是生理上。比如说我们在练气的时候，我们的血管的共振度，让你手会麻，脚会麻，或者说，我哪里突然间怎么样，甚至说有的人 MC 异常，或者食欲改变，是你敢害啊！我本来瘦瘦的，被你弄得忽然间食欲大，你还要给胖3公斤，还怪我，这样，然后这个也是改变，或者睡眠时间改变，甚至有那种年轻的那种夫妻变成说性生活改变，比如说他的欲望忽然间增加，或者是怎么样，这个都是一种正常的现象，因为你的荷尔蒙内分泌改变，就一定是这样，那都是好事，只是那个过程你就不用去担心，它是一种自然的改变，是让你更健康的一个方式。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会有很多的异常，你去记得就好，你不用去太在意。有的人说，我忽然间就会一直流眼泪，想到什么就会打哈欠，或者是打喷嚏，或者是甚至打嗝，或者忽然间放屁比较多，都正常的。但是你去注意它就好，不要在意它，去注意而不要在意。这样是这样，所以见山是水，后来见山又不是山，这个过程当中会反反复复，在我们的练气的过程当中会一直这样。那打气的方式，今天有教一个3心2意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等一下先把那个做完，我们把动作，我们来复习一下上个礼拜。好，我先讲一下我们的那个平衡式，平衡式很简单的这样子，这平衡式对不对？平衡式在做的时候要越来越轻松，越来越轻松，越来越轻松，按照自己的速度，那其实在做平衡式之前，或者在做什么之前，其实有一个心理状态要准备，就是说我们的心要自在，要放松，不能急。我今天没有做平衡式，好，我先做几个好了，赶快做一做，等一下去做什么时间没有赶紧做，那你就不要做了，你就不要做了。就是说，它本来是要让你放松，不是要让你有负担。那另外就是甩手，我现在做甩手都是早上做游术的时候，反正我没有浪费时间嘛，就去把我的那个橄榄柳含一口在嘴巴做游术，然后就开着电视看新闻，然后比如说今天看台风有怎样，然后我就开始甩手，就这样子，就甩手。那甩手刚开始会算时间，还会去算时间，后来就连时间都没有了，就甩到你就觉得我气就通到那里，气就通，然后之后再去把它吐掉，这样子。那甩手也是，甩手到最后还是要练习提肛，甩手要练习到提肛，甩手要甩到很松，所以甩到变成不会有粘连，甩到不会粘，但是也不能甩到单杠，单杠你知无？单杠就是对啊，就是像说某大师为了要甩到变成这松掉，变成太松了。这样就不好，这个甩手。那我们上次讲到说，我们在太极二式里面一个叫拨引剑日，对不对？拨引剑日还是两手一样的，两脚还是一样，与肩同宽，然后放松，然后预备式就是我们这一只手是出气的，所以我们这个是好兄弟嘛。右手跟左手，你看这样子一过来，对不对？你中间马上一个，好像有一个星云一样，就是太空的一个能量场一样，这样子忽然间这边就会热起来，有没有？就是摆这样子，然后就开始慢慢的起来，经过神阙以后开始转，手是一直在往上，然后一直在反转。这就是那个拨引剑。
拨引剑日呢，不但是做这个动作有做阴阳翻转的一个功能以外，我们把里面的浊气，有形的跟无形的，慢慢的往外拨，借着我们这个形，来让我们的意念也开始把我们里面的东西开始往外丢。要做这个的时候，第一个还有一个附带的，不要让我们的手臂的过度负担。有的人他做这个手会很僵硬，其实不要，你要记得要放松的去做，要不然那个我们的手臂的两边这边会很酸，其实下来的时候会有点负担，但是其实要尽量把它摆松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我单独用一只手做一次，你看这只手是一直上来。一直上来，你看它是一直上来，有没有？它在这里一直往外翻，然后也一直下来，所以上去又下来，上去又下来。你看啊，再一次看，是不是刚好这样子一个循环？那两手合起来就变成，各位看到。如果说各位如果没有办法马上放松，就我们今天有教到肺部，对不对？就做一些深呼吸几次，简单的深呼吸，然后吐气，深呼吸之后静一下，然后就可以做。上礼拜跟几个师姐就台北班的到华虎山，对不起我讲错，到灵鹫山。那灵鹫山，因为他们那个无声道场那边大殿刚好在整修，所以我们到他们一个就是接待的一个，那一个法师就这样说各位来这边我们教你们，我们叫做1分钟禅，1分钟禅，1分钟禅它只有5个动作，第一个动作叫做深呼吸，合掌，然后来放松。放松，那就是说心情放松，然后来是什么关心，放掉，把所有的事情都放掉，然后回到原始点，回到原来的心，找回原来的心，找回你的原来的心，这样1分钟禅，深呼吸，然后合掌。其实他在讲到这个，我们在讲合掌的时候，你要知道，我们合掌，我们在练气的时候已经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和谐。所以你看，包括我们佛教会合掌，其实很多，包括那个天主教、基督教，他们也在祈祷是会合掌，有没有？那我们传统就是拜拜啊，其实在我们气这样就合起来，就是一种阴阳的调和，它本身就是一个调和的动作。好，那我们正式来讲今天的环抱乾坤。我们刚刚是把我们的东西、脏东西要清掉，不要的东西清掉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做这个环抱乾坤呢，就是借由我们练气的过程当中，因为我们会有气感，我们是一个容量体，我们身体是一个容量，是一个有形气的容量，也是一个无形的气的一个能量的共振体、记忆体。所以，我们借着我们这个能量的使用体，我们来用一个动作来把天地之间的能量转化、内化到我们里面去。所以，我们的预备式跟那个拨引剑日是一样的，预备式也是，在一个放松的状态也是这样子。然后，我先做一次给各位看，两手开始慢慢一开，往两边开始，掌心向里面，然后慢慢的往前，到这边的时候呢，变成掌心向前面，之后再往上，变成掌心慢慢的又往内合，到最后2个掌心相对，然后慢慢合起来。在合的过程当中，又回到左手的手背
跟右手的手掌是相对，有没有？还是右这个的右手的手掌也是面对着左手的手臂。之后呢，慢慢的把气呢往下，往里面，往我们身体，把刚刚整个宇宙收的能量慢慢的内化到我们的身体里面，一直下来，一直下来，到神阙以后再翻转回来到原来的。都会这样子跟我们环抱乾坤跟拨云见日是相反的，一个是把它丢出去，对不对？那环抱乾坤是这样子，其实是阴阳，其实这两个是本来是合着一拉，其实一拉一推之间，它自然的就推动了，就好像它是自然，然后开始要吸收宇宙间的所有的能量，来吸收，然后把所有的能量体这样子纳进来，开始挪动整个能量场，然后到这边收回来，而到这边以后，开始慢慢的灌到我们自己的身体里面，一直内化进去，一直内化进去。呼吸呢保持正常，你不要去管呼吸，你自然会去做那个调节的动作。这个是环抱乾坤。我再讲一下重点。我们在出去的时候它的能量不是要刻意去把它拉开，你要去感受说，当我们在推出去的时候，它中间会有一个拉力，有点拉，所以一推一拉是很自然的，就缓慢的出去。然后到这边就像我们讲灵珠出海的时候，那个要提出海面的时候是不是很简单的？然后到这边开始要见阳光。开始，哇，整个好像宇宙是在我的底下，开始拥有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，整个要合起来，到最后，慢慢到最上面的时候，合起来的时候就是变成这样，然后再开始慢慢吸收，慢慢内化，慢慢吸收，慢慢内化到你的身体。这个也可以在比较空旷或者是比较好的一个地方做，但是基于环境不同，我们在家里可以这样做，你可以面对着阳光，面对着大海，面对着草原，或者是你想要的东西，这就是环抱乾坤。一个是把不好的能量丢出去，一个是把整个宇宙的能量场纳到我们这个身体来。不要做7次，这样有问题。要先丢出去啊？没有这个，其实所有的动作都可以单独做，不是说一定要你做完拨云见日。不要这样子。你觉得今天你气比较虚，对不对？你觉得这边空气很好，我就是先做环抱乾坤可是你还觉得说，哇，这边很好，我就先把东西丢完再来做也可以。不一定说你其实不一定要做环抱乾坤，你即使在一个很好的地方，对不对？你即使做拨云见日，当你丢出去以后，它就自然吸收了，都可以。这样有问题。所以我们的太极2式，如果运用的不错的话，其实手间都会麻麻的。然后你做完以后气会很饱，气会很饱。那做完以后，你其实做完所有的动作都可以做，比如说你要帮我们自己头打气啦，帮我们的安眠穴打气啦，或者是打我们的心脏啊，或者打哪里都可以。比如说女性同胞、女性的那个朋友，他们膀胱、子宫比较弱，他也可以抱着这个，都可以。这样有关这个环抱乾坤。没有问题哈。那我们在讲说，我们能量的传导，它是一个共振的方式。所以无论刚刚做环抱乾坤这些动作，或者是我们在接天气，或者是这样子打，有的人说，哎，你有没有对准穴道？没关系，那个气它会自己去找到位置，甚至以后你比较有感觉的时候，比如说师姐在问说，那你怎么有感觉？那个你如果没有去做，永远都不会有感觉。你慢慢有一天会，比如说哪一天你的，比如说你的朋友或者你的
子女或者你的长辈说哦，我给他拍 S， 或者背部惨啊，或者哪里怎么样，我整个什么热起来那个都是一种反应，他就会告诉你这些感觉。那我们在打气的时候，你要记得，虽然你无法没有摆脱这个我的存在，但是你要记得，当你在出手的时候，你要记得你就是老天，你要记得你就是老天，你就是宇宙，要不然那个感觉会特别强烈。那我跟无我的应用就在这边，有时候又有我，有时候无我，因为有我的时候，你可以知道对方是怎样，因为那是一种感同身受的过程。帮别人打气是一种感同身受，因为是共振。可是呢，当你如果说一直有我，而忘记说你其实也是跟老天是互相一直在交流，你会一直把它留在你身上，所以你要赶快又把它丢给老天，这样你的那种不舒服的感觉会很快就消掉。因为我们上课不会很多次，你们又没有说一直跟着我。可是你练气以后，这是一条不归路。所谓不归路，就是你的气场就存在了。你以后可能会有感觉，虽然没有在上课，你可能感觉会越来越强。有一天你没得问怎么办？所以我先告诉你，放心，没问题。你就记得你就是老天，你就把它丢给老天，你功力就越来越强，你会包容力就越来越大，是这样。那我们最后来讲一个简单的一个打气的方式，除了刚刚在讲那个局部的打气，对不对？那好，现在比如说我要跟师姐对打，那怎么办？我们讲说打气是一种感同身受的过程，感同身受感同心受或者感同身受，身其实还包括一个心所以我在跟他打的时候，有时候不是只有他生理哪里痛，有时候打到生理的感觉不一定有，可是有时候心理的感觉会有。这个人怎么有点，他看起来就很快乐，为什么淡淡的哀愁产生，淡淡的哀伤，或者他怎么感觉很急啊，或者他有点生气，或者会有，或者哇他很痛，或者是说对方他自己没有怎么样他自己没有感觉，因为他习惯。我举一个例子，我同学的一个妹妹，她从小竟然是有点狭心症，到国小3年级的时候，她还不知道她有狭心症，只是说，她运动也是跑步的时候，常常很痛很不舒服。